宝宝下面这10种情况，很多新手爸妈不知道该不该去医院。第一种就是你发现你的小宝宝他这个喉咙里面好像有痰，吼的声音，这个痰呢好像又排不出来，这个是正常的，因为宝宝这个喉咙发育还没有完全好，便会出现这个喉软管的痰鸣音，不用过多担心。2就是宝宝干咳，有时呢还偶尔打几个喷嚏，是不是感冒了？是不是冷啊？如果你发现宝宝只是偶尔干咳清嗓子，发烧也没有流鼻涕，那就不用担心，仅仅只是呼吸道受到小小的刺激，不用就医。3小宝宝出现眼屎，宝宝的眼角呢都会流一些水，甚至会有一些分泌物，这是由于新生儿前面3个月滤管没有发育，容易堵塞。妈妈可以把手洗干净，用指腹呢放在宝宝的内眼角靠近鼻梁的这个位置，轻轻的去揉它，揉个3到5下，一天呢揉个3到5次，它就会有缓解。但是如果你发现宝宝这个眼睛被眼屎糊住，1到2天都睁不开眼了，那就要赶紧去看大白。4宝宝一吃就拉，放屁呢含带笨屎，一吃就拉，这前3、4个月是很正常的。小宝宝由于肠道发育不完善，边吃边拉很正常，他的这个拉粑粑的地方肌肉没有长好，他一放屁一用力总会带出一点屎，这个是正常的。一般呢42天以后这种情况就会缓解，你就不用担心了。5宝宝好几天不拉屎了，先别着急咱们可以先摸摸宝宝的肚子，如果他的肚子是柔软的，宝宝呢也没有其他的异常，吃呢也都是正常的，你就观察他下一次排便的时候会不会再出现，有没有不舒服难受。如果呢就是稀软的，也没有任何不适，那这个是正常的。6宝宝经常手脚打颤，一直颤抖，就跟踩缝纫机一样的哒哒哒，别着急，这个其实是咱们小宝宝神经系统发育的一个情况，他惊跳反射神经系统发育的不是很完善，宝宝呢就没办法控制自己的手脚，会经常出现这种失控的表现，正常的。7宝宝没事呢总是摇头，其实就2个原因，一个呢就是你宝宝可能头皮上很痒，有疹子热到痒，又够不着，他只能靠摇晃来摩擦，让他很舒服。第2个原因就是宝宝内耳前庭发育，如果宝宝出现内耳前庭发育摇头，那妈妈可以给宝宝喂奶，可以得到缓解。8宝宝玩着突然大声尖叫，妈妈千万不要担心特别是2、3个月，他就开始哇哇哇的，甚至呢有的时候尖叫，这个时候他出现了语言发育，他想要说话想要发音的时候呢，他又控制不了自己的口腔，控制不了这个力度，就会尖叫。9宝宝厌奶了，不爱吃奶了，第4个月不喜欢吃奶了，是相比较前面3个月而言，因为前面3个月宝宝身体发育它特别快，所以他对吃奶的需求也是特别的强烈。但是第4个月开始呢，宝宝身体发育它就变慢了，放缓了，那怎么办呢？2件事1从第4个月开始，多带宝宝去说话，消化他的体能，多做亲子互动被动操，让他饿得更快一些。2呢就是妈妈在喂奶的时候专心喂奶，不要和旁人聊天，不要玩手机，不要发出什么声音，找个安静的地方去喂奶，让宝宝更专心的吃奶。10奶瓣就是粑粑里面有白色的颗粒，这个是正常现象，就是宝宝肠道发育不是很完善，因为他吃进去的奶里面有一些脂肪蛋白质，他没有消化吸收完，它就会排出来一些白色的颗粒。